要攻击的，或者它的主要的作用靶位是下呼吸道的上皮细胞里面的 ACE2受体。有的时候消化道里面它也有这个受体。这种情况的话，我可以有咳嗽，可以有嗓子不舒服，但是的话，它不是它的核心的主要的症状。好，那么这个时候的话，可能一个是我可能在那个线上问医生，然后的话，另外一种情况的话，就是我其实可以自己按照感冒以后的这些症状，先用一些 OTC 的药物，这药物用了以后，如果说好了，那没事儿；如果说不好的话，然后可能就是需要特别的注意，甚至于需要到医院去检查了。专家提示：咳嗽、